人有两只脚，加上两轮，还是追不过钱跑得那么快。唉，人生到底要忍到什么时候才能变得不一样？有了权证，我变得不一样。跟我一起奔驰上路吧！投资一定有风险，购买前请先了解相关法令及公开说明书。别人的性命是空金搁包银，我的性命是菜篮。有了权证，我变得不一样了。犒赏自己一个长假吧。投资一定有风险，购买前请先了解相关法令及公开说明书。等我一下，老板不是神，盯起来就要人命，鞠躬哈腰拼性命，到最后，我还是那颗被操到死的小螺丝钉。走自己的路，当自己的老板。有了权证，我变得不一样。投资一定有风险，购买前请先了解相关法令及公开说明书。没起色的业绩，就像是我不起眼的人生。原来还是有希望。用自己的钱买自己的包，找回最美丽的自己。有了权证，我变得不一样。投资一定有风险，购买前请先了解相关法令及公开说明书。